今晚的情况有些异常，乖孩子们按时来到食堂，却全部站在门口一动不动。即使大雨倾泻而下，但他们好像没有受到任何影响，只是木讷地盯着里面，影影绰绰，有种说不出的诡异。艾坤心里发毛，身体一个劲在发抖。为什么他们不进食堂了？郝德华沉思了下，有没有可能不是他们不进来，是他们进不来？有可能，食堂作为中立的地位越来越明显，属于混乱阵营的乖孩子们就被直接拒之门外了。食堂没有急死规则，目前大家都还剩两分。我建议我们明天就把全部事情都弄清楚，咱四个人一共还有八次机会，今天还可以分别扣一分，问四个问题。郝德华明白我的意思，我先来。阿姨，12点半至13点50分期间，食堂工作人员的下班流程是什么？换下工装，从后厨离开。过了一会，他便回来了，分数只剩一分。我们讨论起这个答案，一般情况下，食堂员工下班后就会离开学校，这里的离开看似是离开食堂，实际上应该是离开学校。众人眼里蹦出光来，郝德华的问题真的刁钻。工装可能代表了一种身份，脱下工装后的食堂工作人员在学校中没有了合理的身份才可以下班，也就是说学生在离开前需要脱下校服。总结得出，12点半至13点50分脱下校服从后厨离开。熄灯之前，我躺在床上发呆，一想到终于可以离开这个人间地狱，说不兴奋那都是假的。不过我隐隐觉得不对劲，你们说咱这一路过来是不是有点太顺了？真就这么简单吗？能不能想点好的？艾坤没说话，但我知道他也在焦虑。熄灯后，原本安静的宿舍楼里逐渐嘈杂起来，不再像之前一样寂静无声。开门关门，脚步声稀稀疏疏，大约有四个人，他们敲着各个寝室的门，每扇门敲四下并尝试开门。不过整栋楼里也没剩几个活人了，所以有很多门都被轻松打开，只有两三个寝室免遭祸害。有脚步声停在了我们的宿舍门口，我们屏住呼吸。他尝试拧门把手没拧开，在门口站了一会还是离开了。我刚松了一口气，门口突然传来一声巨响，把我们吓得直接坐了起来。那你什么声音？他们开始砸门了，似乎是想硬来。我们三见状撑住门口，我觉得我们不用遵守宿舍规则了，保护学生的规则在失效。那是什么东西？谁知道啊，我只知道我们可能要完蛋了。门外的东西力气大到要几个人才顶得住，我们就这样强撑着。这一晚上宿舍楼中除了撞门声，还有其他幸存者的呼救声，隐约听到有一个宿舍的男生趁乱逃离，但没走几步就传来了惨叫声。从来没有觉得哪一个夜晚如此漫长。早晨亮灯那一刻，外面才安静了下来。我们小心翼翼地离开寝室，整个宿舍楼到处都是被破坏的痕迹。路过记名板时，我留心数了一下，正常学生只剩下七个人了。在食堂我们遇到了神采奕奕的郝德华。你们三昨晚是去偷花花的竹子了吗？个个黑眼圈像熊猫人一样。别啰嗦，你晚上去哪了？在我们的逼问下，郝德华讲起了昨晚的经过。昨晚分别之后，我忽然想到，既然教学楼对正常人没有致命危险，那可以不回宿舍楼了。为了验证这个想法，我打算前往教学楼过夜。刚开始我不敢贸然进去，直到遇到了带饭返回的老师们，由此我又卡到了个 bug。 他一脸自豪，陈述句不算提问。我随便拉了个老师便说，我今晚在教学楼过夜。老师咧开嘴，只是对我点了点头，什么也没说。我不知道老师的意思是好的，还是知道了或是可以，而且宿舍混乱了起来，就只能将就一宿。结果什么事都没发生。真机智，不算提问等于你在通知老师你今晚要在教学楼过夜，这是个好消息，今晚我们不用再回到那个令人提心吊胆的宿舍了。